其实我们来看到这几天的话题人物哦，就是辉达的共同创办人及执行长黄仁勋了。他的个人身家高达了143亿美元，过去啊还被财富杂志评为全美40岁以下最富有的人之一。那当然也是要归功他的能力哦。而他给人的印象呢，总是会像这样穿着一身皮衣，而且肢体语言非常的丰富，像新品发表会，感觉上他好像就是摇滚巨星出场一样。而且您知道吗？他的左肩下方啊，这边有一个刺青哦，图案啊，这是 NVIDIA 的 logo。那原来是有一次公司大会啊，黄仁勋就跟同事讨论说，哎，如果他们的公司股价达到100美元，大家要做什么事情？就是大家就决定说，那干脆刺公司的 logo 好了。身为老板，他还真的是说到做到。不过对于这个刺青呢，黄仁勋他的感想说只有两个字，就是很痛。他说我根本哭惨了，真的还蛮有意思的。那大家当然也很好奇啊，为什么天天穿皮衣不离身呢？其实专家也说，那是因为人家 CEO 忙得不得了，每天有很多事情要做决策，还真的没有什么心思去思考你要穿什么样子的衣服，所以衣着当然都是要维持简单利落的风格，还有看起来专业就好。而现在的黄仁勋也掀起了 AI 的应用浪潮，那背后象征着什么呢？就是台湾方的一个现象。您知道吗？目前呢，全球的 IC 设计公司前十强，包括了像是辉达、超微、联发科、联咏、瑞昱等等这五大公司，掌舵者都是台湾出身的。那这个特殊的人脉网，或许也是台湾的半导体可以从下游往上游冲刺的一个关键。那么现在的 AI 伺服器还有 AI 的晶片需求同步看涨，研调机构也预估在2023年 ，AI 的伺服器出货量有近120万，那到了2026年呢，应该可以直接冲到了236.9万这样的数字，年增幅可以来到25%。看来啊，这个商机依旧是非常的庞大的。那么现在生成式的 AI 爆炸性的成功，辉达的 GPU 的供应真的是远不及需求。有一些伺服器的制造商就说，这种短缺的现象好像是疫情期间大家抢卫生纸，就算你已经付钱了，但也不代表他隔天或者是下个礼拜就可以到货，你就只有等待的份。就连马斯克他也很赞同，他说现在的 GPU 啊，似乎比药物还要更难抢呢。那随着辉达的股票狂飙，现在是卖空者应该要哭哭了，至今累积的账上损失已经超过了80亿美元，远远超过过去特斯拉卖空的损失，可以说是今年空军当中损失最惨重的。蛮重的哦。罕见脱下招牌皮外套，还亲自替记者穿上。辉达执行长黄仁勋在台湾掀起的追勋旋风来到第三天，再度展现亲和魅力。民众拿着显卡要签名合照，黄仁勋也来者不拒。1963年出生台南的他，是不折不扣的台湾囡仔。9岁时到美国留学，为了融入寄宿学校，曾经和当地不良少年一起抽烟爬墙，差点成了小混混。但这段经历也造就他坚强性格和适应能力。At NVIDIA, I experienced failures, great big ones, just as we were running out of money.Riva 128 shocked the young 3D market, put us on the map, and saved the company.黄仁勋今年已经60岁，头发都已斑白，但调皮个性却让他有老顽童称号。去年曾在街头点歌，和歌手一起直播摇摆哼唱，还惊喜现身电竞 party。站在 DJ 旁举起双手热舞，在回答股价超过100美元时，甚至决定在左手臂刺上 NVIDIA 的 logo。My son took me to get my tattoo, and he drove me there and drove me home, so it was a good thing. It was very painful.如今搭上 AI 趋势热潮，辉达市值接近1兆美元，黄仁勋一系成为台湾 IC 方之首，其他还有超微执行长苏姿峰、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等，共同奠定台湾半导体世界地位，继续在时代风口浪尖乘风破浪。Because Taiwan is so good at its work, so good at its craft. This is the center of the world's semiconductor technology. This is also the center of the world's computing technology. 三立新闻中，瑞士云宽、李梦山。